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山姆大叔聊卡车的频道。今天带大家来看看这些车子的问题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到过？这次修车真的是太揪心了，我真的是有点累了。像这样在爬坡的时候，速度只能爬到20几迈的速度，就是速度一直降下来，它的动力一直在减弱，感觉就是看上去它就是涡轮增压有问题，它涡轮增压的压力不够了。它上不去那个压力，但是呢，其实平路的时候它又行驶都正常，就是在需要给大力的时候，它的涡轮增压的压力似乎是不够，好像是哪里有漏气，或者又是哪里的感应器，似乎是感应器也有问题。因为我试过，就是如果它出现问题的时候，然后我把它熄火掉。就是压力，涡轮增压的压力上不去的时候，它一般正常的话，有时候会在30几、40的压力左右，但是它有时候只到10几、20，然后压力就上不去了，那就是说明可能压力有问题。那我把它熄火掉，然后重新启动，它的压力又恢复正常。这么尝试了之后，那就说明它这个应该是感应器有问题。感应器有问题的话，那会导致这种情况，就是我们需要给压力的时候，它压力没有冲不上，就是我们动力会减弱。但像这样熄火了，然后再启动的话，它又正常。这个压力，涡轮增压的压力，然后我们就是去尝试加油门，然后它就是压力会跑到30几到40 psi 左右，那就又是正常的情况。但这种情况的话，可能持续不久，它又会变成就是涡轮增压的压力上不来。那我就觉得这个应该是这个感应器的问题，应该不是涡轮增压这个哪里有漏气的行为。如果是漏气的话，它不可能说熄火掉再启动的话，它又正常，对吧？经过了几天的磨合，我寻思着就是回去要去检查一下，要去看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它其实吧没有其他什么特别的毛病，它就是需要爬坡的时候，它就是动力上不去，一直在减少动力。因为涡轮增压我们知道踩油门就是在加油的时候，它会变成动力。但像这样子，特别是在爬坡的时候，那就会导致我们爬坡爬得非常慢，一直从60几迈的速度一直会降到20几迈，所以这个最好就是也要修一下比较好。我回去之后，然后去安大略有一家修理厂修，结果你们猜怎么的？给我放了10来天的车子，居然什么都没解决，问题反而还增加了。我真是搞不懂他是怎么做到的。原本就一个涡轮压力不足的问题，车子放在那里10来天之后提回来，他说已经修好了。我去提了车子开出来，才开了10几迈，就反映排烟需要排一次，它的灯一直亮，警报一直响，然后接着还有就是冷却液的感应器也坏了，一直报警，没有水位太低，但是它也报警。接着然后就是还有涡轮增压，它的不稳定，它的压力一直在上下跳动，油门就是这么加的，在这个幅度不变，保持稳稳的这个速度，但是它的涡轮增压的压力它一直在跳动，30、40、30一直在跳动，不稳，不知道它是怎么做的，导致了这些问题，我就不明白了。修了这么多天，问题没解决，反而是问题越来越多了。结果跑了一趟，又回去修车。这样子不修的话，真是没有办法了。问题毛病是越来越多，
回去结果他说了还调了气门，因为我们原本来就是还没有修之前都没有这些问题的，修完之后就是油门加下去，它没有马上的反应到动力上，要等了好几秒钟之后才有反应开始提速。我真的是搞不懂。经过他修理工的一番陈述之后，他说你的气门又不行了，又快顶死了，然后又要调气门了。那我都不明白，那为什么你涡轮增压的问题，你去找这些去 DPF 那边去找问题呢？跟他们是没有关系的，原来都是正常行驶的，感应器都是好的，是不是？他还跟我说，需要去洗锅洗一下，可能是里面堵住了。不可能的，因为没有到他那里修之前，根本就没有这些问题，都不知道他是从哪里得出的这些结论。他说从他的电脑里测出来的，这些问题都存在。他说还有那个 AGR coolant 也坏掉了，也有问题。我真的是搞不懂。后来第二次我跑了一趟又回去修，然后他又重新开始检查，又等了4-5天，大概4-5天告诉我车子又修好了。我再一次去提车，开出来才几迈，发现这些所有的问题都存在，我真是服了。然后跟他们说还要换机油什么的，什么都没做，就是车子又放在那边晒太阳，又晒了几天之后，他们告诉我已经做好了。我去提了车，发现什么都没做，真是不明白，到现在目前为止还没解决。然后呢，又要再开回去，他说已经全部都做过了，他说怕我们现在因为行情不好，知道行情不好，所以不敢乱换配件。这是理由吗？这你如果说是怕换配件，怕车主多花钱的话，那你应该把问题解决，而不是没有解决问题说我们不去乱换配件，是吧？让你们车主省钱省了没有用，那问题没有解决呀。你如果是说问题解决了，让帮我们省钱了，那是我们佩服，是不是？赞扬你的这种精神，你的做法是对的。你的所有的问题都没有解决，反而是增加了我的负担，增加了我的烦恼。这种情况下，你说我一开出来马上就要返回到修理厂去，为什么呢？我之前也遇到过这种情况，之前遇到的有一些修理厂的话，它就是以另一种手段来维持它的生意，大家应该都明白的。有些修理厂修理工的话，他就是有手段，他觉得他的需要增加他的收入，所以他有些东西他正在操作中。我以前有一家在工业室也是这样子的，每一趟回去都要修，但是他有一点是好的，连续就是3个月，每一次回去都要到他那里修，不是这个问题就是那个问题。这个修好了，下次就是换其他的问题，其他的毛病，就是没有过去修车之前都没有问题，但是一过去修之后，就是要连续的2到3个月，每一趟都要回去，都要去修车。这种大家应该多少都会有点心思，不可能说是这样子的，因为所有的车子自己掌控的，自己了解的，有些东西不是这样的。它是没有问题的，是正常的，但是为什么到了那个节点，为什么它就变有问题了呢？是不是？很多东西原本它的，比如说我们这些像这个水管的接头啊什么的，原本都是紧固的，但是到它那里修完之后，你开出去还不到几百迈，你就发现这个管头它松动了，有些管裂掉了。都是问题，这些我们就是因为有经验，所以能够判断出来，这些是
个人的操作，还是说车子正常的损耗？就好比像这次这样在安大略这个修车一样的，这个就是个人的操作问题，不可能说你如果说修车的话，你已经修了，或者你已经换了什么配件了，你应该是要把问题解决才对，不可能说还留有原来的问题还在，还是一而再再而三的发生，这是不可能的，是不是？如果去修车的话，你不可能同一个问题一直持续修了3次没解决，不可能，不是什么大问题、大毛病，不可能是这样，除非他就是不懂，要不然他就是里面有操作手，有个人操作这个成分在里面。我真的是有点累了，这一个小毛病修了十几天，反反复复的，一直来回的跑修理厂，修理厂提车出来跑了之后又不行，又回去，真是反反复复。修车有时候就是很烦人，太揪心了。能把问题解决的话，一次性解决，你也搞个痛快，是吧？像这样子做的真的是心累啊。这修车如果是在半路上的话，那是更麻烦，是吧？在家里修的话，最起码还可以在家待着。如果是在半路上的话，真的是寝食难安呐。所以大家在找修理厂的时候，最好要经过一番验证，最好是朋友推荐的靠谱的修理厂，这样的话比较安心一点。你们谁有遇到过这种情况的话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说说你的情况，或者有谁知道这是什么问题的话，也可以聊聊。那今天我们就聊到这吧，这一周也没有什么特别的信息了，没有时间，那我们下期再聊了，谢谢大家观看。